天要来介绍我们的车子。这个车子周围有这些东西，第一个椅子，还有驾驶，还有头前的装上去的。然后呢，第一个步骤我们先来看一下，第一个这里有门可以这样打开。第一个我们来装我们的椅子，椅子呢先要装在这里，因为是导数，所以有点要反过来装，所以我有点苦恼，不知道要装在哪里。第二个我们来装我们的开车的盘子，可以两边都装，两边有不同的地方可以装，比如说像是这边装起来也是有点挤，两边都装起来很，但是我个人觉得都可以啦。我个人都觉得两边都好像一样，没有什么特别。然后第三个要来介绍我们的这个铜钱头，里面有一个铜钱头的小洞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装在这两边，也是两边，但是你装的时候不可以这样装，因为这样要走过来。但我们要装的时候，应该是要这样装，装两侧要围着它这边装比较好看。我也是觉得装在司机这边比较好看一点，因为一进来就可以看到这个东西。下一个是我们的两个的牌子，这个牌子呢有点难装，因为很容易就掉下来了。所以用这边像这样子装，另外一边呢就是指它的角角，这边角角要对齐，两边的角角装上去，只要装上去，但是很容易就掉下来了，一不小心就会掉下来。然后呢，第三个要来介绍我们的站牌，这个站牌呢就不太知道，就比如说公车站的时候，你可以放在上面，然后呢等到东西的话，你看现在就很容易掉，所以呢就请大家要小心，就可以站在这样，就像车牌一样，然后走过去的时候开门。好了，下一个我们就开始来跟大家讲了，把森林家族装在里面要怎么办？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猫咪露露，第二个就是这只它的好朋友兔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就一开始就能像它一样打开门进去，走进去就是坐好。然后呢，还有介绍的就是这里有很多东西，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个就是露露的皮包。第二个，这是说明书，要折起来。第三个，这个就是邮票，但是邮票有点难做，我就拿大家一个就好。邮票呢，它虽然很难，很不知道要怎么做，但是呢，其实呢，它是要这样贴的，粘起来对折以后就变成车票，所以它确实像贴纸一样，但是呢，后来贴纸有两面打开来，那你就可以用这个这样遮起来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要来看的是我们的书，他就来跟我们介绍的是这台车有什么意义，能让我们看到的许多东西。好了，现在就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下次再见。